穿上皮夹克我最帅。真对了，让你个歪嘴娃子啊，里面都是老子的火盆，没得啥子啊。拖拉机的娃，跑得拖把脑壳，老子开拖拉机过来撵你，烤上拖拉机，烤烤烤。哎呀，开上老子的敞篷拖拉机，哪里跑嘴娃子？锤子大油，你耍耐克拖拉机啊？乡下里面都是老子的火盆啊！弯曲了，弯曲了！哎呀，把老子绊安逸了，老子的钩子绊绊呀！哎呦喂啊！哦，我这下子脱不了，找着了，拖拉机来过了，妈来麻花，快点跑！敞篷拖拉机来了，五颜六色的，乖惨了，好安哟！快点走啊，拖拉机来了！你往这边跑，锤子跑啊！老子东西都洗不完了呀！顶中的啦！敞篷拖拉机来了，怪咋咋的，拖拉机还有敞篷的呀，来不得来不得，让那个温再不跑要遭臭头啊，快点快跑，过了关不关我的时候，这些都是嘴娃子惹的祸。哎呀好乖哦，来了，锤子哦，拖拉机啊，哦放弃好的水哦，那哪子赔得起哦，火盆都不得了，人家摘的花都要遭西北了呀。你的这个敞篷拖拉机踩几张风了，跟到我面来了，让你个温柔旁的捣鬼，跑都跑起不得哦！给我整点，我要给你头发染个绿色。快点跑，回去喊你婆娘给你染。婆娘哪个子给我染颜色啊？拖子来了，快点跑！哪个摘橘子卖橘子的色味开的拖机过来呀？给我们东西白了的嘛！相应了，喝一口大标枪。来了，老子是短脚杆的嘛，跑不快。老子好不容易才找的洗脚水啊！老子喝了你的洗脚水，老子打了12天的标枪。哦，这下遭安逸喽，整垮球了，这下老子要倾家荡产喽，还不是怪那个屁！啊！大油门！